日本战败后为什么没被瓜分？现在的日本是美国改造的吗？这次的日本之行，我游览了大阪城市，进了小面馆，逛了超市，看了钢珠屋，体验了新干线，探访了东京大学，拍到了富士山，也研究了轨道系统。我把大阪和东京的探索做成了攻略，方便大家参考，但也收到不少批评的声音，说维森你中国人怎么能够去日本呢？今天我跟大家说说日本和美国的故事。美国在二战中扮演的角色很复杂。日本偷袭珍珠港之前，日美一度保持频繁的贸易活动，大家可以去查查1937到1941年日美的贸易数据。美国把大量石油、飞机卖给日本，可以说日本发动侵略战争有相当一部分的物资就是美国提供的。后来因为亚太利益纠纷，日本偷袭珍珠港，美国回敬2枚原子弹，然后雅尔塔会议协定，日本战败，美国提出把日本一分为4，由美、英、中、苏共同管理，但当时蒋校长把重心放在内战上，无暇顾及。英国二战后元气大伤，自己的殖民地都在闹独立，也参与不了。剩下苏联倒是非常乐意，但美国总统由罗斯福换成杜鲁门，对苏联态度转变，不同意他们登岛。苏联在欧洲主战场上也是最大获益者，加上美国当时是唯一拥有原子弹的国家，于是拿了北方赤岛后就不了了之。1945年9月，美国任命麦克阿瑟为盟军最高统帅，开始对日本进行控制和主导。那么日本国民是不是从此被榨干，过上了水深火热的生活？并不是。美国帮助日本重建并恢复经济，为什么？美国人不计前嫌这么好吗？当然不是，是利益。接下来就是美苏争霸，那日本对于美国的战略意义就显而易见了，他们需要一个强大的远程基地来确保自己在亚洲的利益。我们看看麦克阿瑟还做了什么事情：解散日本军队，解体财阀，瓦解军工复合体，把搞法西斯极端主义那一套的一锅端了，主导制定日本和平宪法，其中第9条是放弃战争权，这些都是防范工作，怕他起来之后又发动战争。这还不够，麦克阿瑟在日本文化中推动美式驾驶，当时的广播、电视、出版，甚至小学教材，很多内容都必须经过美军当局的审查，就连漫画都受到了很大影响，比如铁臂阿童木、奥特曼、假面骑士，还有高达系列，是吧？都有美国文化的影子。你们可以细细去琢磨里面人物的设定。所以现在的日本说它是被美国改造而来，不无道理。日本仍然是一个主权国家，但它的身后藏着美国的影子，也受到美国的约束。根据日美安全保障条约，若日本被攻击，美国有义务协防，但反过来，美国可以单方面利用驻日基地发动战争，也已经多次发动，比如海湾战争、伊拉克战争，至今还有约5万美军驻扎在日本。说完美国、日本，再看看战败之后的德国，领土先被瓜分，然后又形成新的平衡，现在和周边的国家关系还不错，所以国家之间没有永远的朋友，只有永远的利益。这是英国首相帕默斯顿说的。美国曾经是日本的毁灭者，但战后却成了他的保护人和重建者，因为这符合美国的利益，仅此而已。我们和美国也有甜蜜的10年，那时候我们的经济也是高速发展，现在他不乐意要搞事情了，国家也就做出相应的调整。要理解这些决定，国与国之间的微妙关系背后都有逻辑，历史要尊重，保持警醒，这没问题，但也要客观地看到当前的形势。该发展经济，发展经济，国家是以人民为主体的运作工具，只要符合当下人民群众的利益，就不拘泥于形势。1978年，邓小平访问日本，参观了日产汽车工厂、松下电器，乘坐新干线的时候，他说：就感觉到快。早いと思います。有催人跑的意思。我们现在更合适了。后来我们有了高铁，进一步把重心放在经济建设上，中日贸易也开始频繁，世界变化很快，苏联都不在了，新的世界格局已形成，国家强大才是硬道理。对于个人而言，照顾好自己，照顾好家庭，多挣点钱，多帮助身边的人就是对的。到日本旅游工作这都没问题，多走走看看也能增长见闻。很多人说日本现在到处都是中国游客，这对吗？根据日本观光局的数据，2025年1到6月份，外国游客总数量2151.8万人，中国游客达到472万，占比22%，同比增长了53.5%，非常惊人。但仅排名第2，第1是谁？是韩国游客，到访478万人，
过去大家可能听说过韩国人不喜欢日本的传闻，据说他们本土大街上看不到日本品牌，也没有日本车，对吧？为什么现在跑这么多人过去，还成了第1名？旅行注重的是体验，当你不带任何情绪去到一个地方，感受细节并做出比较，自然就有答案。事实上，这次日本之行有很多地方印象深刻，比如大阪居住区的安静，大部分街道的干净整洁，有着良好态度的警察先生，谨慎细致的安全引导员，还有跑出来迎接旅客、体贴耐心的地勤服务，以及热情的日本市民。不管是家庭主妇、时尚的年轻人、一头银发的艺术家，还是拿着小人书的老先生，都乐于帮助。不管你喜不喜欢他们，有些优点仍然值得学习。日本和韩国身后都有美国的影子，可以说美国一手促成了2个亚洲发达国家，也成为它的远程基地。在数十年的布局中，似乎一切尽在掌握，但中国是个例外，走出了自己的路，经济体量越来越大，世界处于新的微妙平衡，未来的路对每个国家都不轻松，包括美国。我是维森，下个城市你们想看哪里？